کھوئے کھوئے ٹوٹو جا وے شمو وے جو شی پینگ پو پو فنگ کے وے شمو شین هاو جی شی زو مونگ شین هاو شین هاو 云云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来叫你起床，今天可是跟风鹤打训练赛的日子，你呀在梦里还风鹤风鹤的叫着，难道你……去去去，别乱说！新航跑跑，新航跑跑哈！来来来，给我站住！来找我呀！好了，别闹了，新航，你来的正好。嘿，瞧。 上次赢回来的阻尼器已经搭载到雷速银豹上了，现在的变声器太棒了，就算碾过砖头也不会难受。谁还用得着怕风鹤啊？就像海绵一样柔软，我来试试。嘿嘿，别听他们吹牛，有自信固然很好，但风鹤毕竟是南大陆三杰之一，还是要留个心眼。嗯，我会尽力的。对了，蜘蛛小脑去了？去对付天王星的魔龙王和野兽军团了。啊？ 那小子今天状态无法满足比赛需求，停赛一天。我先去比赛场地。你准备好就过来了。哎，哦，你确定要这样做？嗯，这次任务比较危险，我必须得去支援。那风鹤他……这次就让星航独自对付风鹤吧，这可以让星航早点熟悉南大陆的比赛方式。星航，你一定要尽快成长起来。 不会的，那只是梦。我来了。来笑一个，别紧张。怎么就你一个人？那个红色的小猪呢？今天就我一个人跟你跑。是吗？只有你一个呀？那太可惜了。祝你好运。幸好有什么招，尽管使出来。 阻尼器果然有效，彻底毫无震动，地面的颠簸仿佛全部消失了。哇哇！这次改装非常成功，打败风鹤不是梦。哎，真希望师傅留给我的难题，今天能从星航这里找到答案。 已经到6号弯了，星航，快出招啊！对对对，就是这样，继续啊！风鹤跟太紧了，我必须要拉开距离。风鹤到底想做什么？明明有机会就是不超车。哼，
还不够呢，让我看看你还有多少潜力。对啊，猪猪侠今天没来。星航，今天这场比赛就只有靠你自己了。怎么了，星航？没有猪猪侠护航的你，就不是东大陆的冠军车手了吗？星航，加油！风鹤，你可以打败我，却不容许侮辱我。对，新航，就这样，把你的怒火爆发出来。哎呀，要是猪猪侠一起跑，跟新航配合起来，哪会这么狼狈？不是，这样越障风鹤是不是太冒险了？这或许对新航来说是残酷了点，不过这是最快熟悉南大陆比赛的方法。哎，在我们离开前，要尽快让星航可以独自承担起南大陆的赛事。离开？谁要离开？哈哈，没事没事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猪猪侠不在，我真的赢不了风鹤吗？星航，比赛还没结束，我们还有机会，千万不要认输啊！猪猪侠，没错，比赛还没结束，现在不是放弃的时候。风鹤，我来了。耐心点，耐心点。新航，就你一个人是没机会的。尽管猪猪侠不在，但我可以付出双倍的努力。呀！啊！超进化，爆裂冲锋！啊！是大招嘛，不愧是我关注已久的家伙。御风之翼，星航，虽然我还没找到答案，不过今天玩够了，到此为止吧。这是怎么了？南大陆的气候向来多变，这个时候残余性能越高，越能发挥出究极加速威力。怎么会？对不起，猪猪侠，我辜负了你。星航，别气馁，你已经比之前进步很多了。我们可以想别的办法打败大飞。对啊，大飞。今天太爽了，什么时候我们再比一场？喂，别走嘛，要不就明天吧，把你的搭档小红猪也叫来。肯定会跟你比赛的，但不是现在，我已经想到打败大飞的法子了。你已经想到了，那我们再比一场看看。哎，星航。星航，你真的想到法子了？没有，我骗他的。谁让他刚才在赛道上戏弄我？不过通过这场比赛，我倒是有几个初步的想法。把刚才比赛的数据给我拿一下吧。好的。星航，风鹤哥哥，咱们赛一场吧，我请你吃糖葫芦。谢谢。
好甜，好好吃啊！放心，不就是赛车吗？我带你。不过我还没有自己的车子，你的车子可以借我吗？配。总算回来了。嗨，星航，大家，我回来了，谁要棒棒糖？你们都怎么了？今天跟风鹤？星航，对不起，今天没有去现场支持你哦。不过下一场比赛我一定会在你身边，嘿嘿，猪猪侠和棒棒糖都会在的，你不用太想念我的。我哪有？是是是，你没有，那吃糖吧。对，嘿嘿嘿嘿。